大家好，我叫随玉。随玉。重新来，重新来，为什么？刚刚看见你从卫生间里面出来，吃多了，去拉肚子吗？我没事，陈同学，谢谢你啊。你看起来那么单薄，唇红齿白的，凭你有资格跟我熟吗？这在拍哪出戏啊？这不是我们班的最佳苦情男主角吗？这有什么意思？什么？忘记？看什么看？给我上！你们挡到我了。朋友挺多的嘛，随玉。谢谢你啊，你没事吧？没事没事。你们又挡到我了。哎，你叫陈浩轩是吧？我们一起去吃冰淇淋吧，我请客。这个人天生就这么古怪，可能比较内向吧。49，开机。播放无耻音乐。All up in my feelings, covered up on this shit. The only thing that I got is the pain that you've been feeding. You to break the rules, but it always happened by myself. I hope it's the worst sex ever. Yeah. 爸，你还记不记得那个教室的 AI 长什么样子？是不是很熟？